来到了天津卫啊，嘛也没学会，我学会了开机车，压死200多。警察来找我呀，吓我一哆嗦，我是连滚带爬是钻进了耗子窝。进了耗子窝，咦，里边还真不错，我左看右看，我这里还真阔。耗子见了我吓得打哆嗦，他是又着急又立正，是跪下把头磕。二百二百，你长得可真不错，脸上的麻子是一个再一个，你家买黄豆可不用带假货，一窝一个都能成2斤多。你吃饱撑的，你别拿我找乐，贫嘴寡舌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瞧你的小身板，这么奶的个，哼，小逼的小眼还愣冲似模特呢。你要是不服呢，咱们就吵架伙，上一拳下一脚，给来个德和乐。街上地界小啊，咱开挖去比划，找谁怕谁呀？您来前边走，我后边紧跟着。得，你要跳海河，二拜我陪走。你要下油锅呢，我马上点柴火。不那么多废话，你先躺我一锅。哎呦呦呦呦呦！你小撵坏神呐，也不打招呼。别怪二拜我翻了脸，我踩了你的耗子窝。二拜别生气，二拜你别上火，咱们爷俩谁跟谁，没你哪有我，皆是鲜花一朵，您了先受着，有嘛不是都怪小弟我。不管怎样，咱们俩人不还得一起过吗？那话也别说了，听得我还挺难过。得，从今咱们和和美美把日子过红火。